这个就是扁桃腺，好大。扁桃腺我们有分等级，像它这样子，它已经是2级到3级之间，3级会更大，4级之后2个扁桃腺会撞在一起，天生它就是大了，所以跟你的高矮胖瘦一点关系都没有。那扁桃腺比较大的人会怎么样？容易打呼，因为扁桃腺大，呼吸道变狭窄了，狭窄之后我们气体经过会有声音，就会打呼，然后睡眠呼吸中止。对，感冒前期都会肿得很厉害，像2颗贡丸。这个就是扁桃腺大的人感冒的时候，他会比较容易肿胀、喉咙痛。如果你不理它，肿到太严重，它会有点呼吸不顺，那时候就不要拖，赶快吃一点消炎药。像它这样子肿大是有办法根治吗？可以切掉。切是直接就是。你那时候为什么会去做手术啊？有时候很常发烧，睡觉的时候会打呼，然后会突然醒来。因为他说我那个线很大，大到有点太夸张，就是觉得去割一割比较好。那通常有一个后遗症，吃东西看到的时候，它会直接上鼻子。对，喝水的时候就直接从鼻孔。对对对，它没有阻碍啊。可以表演用鼻孔喝水。不要。你有注意过你的扁桃腺大小吗？要注意哦。